这回我们看一个新的动画，我们想给一个非常好看的宠物短片给它加一些新的小特效，什么呢？先看一下啊，小猫小狗在玩，然后突然，哦，给小猫咬了，哎，就这么一段视频。但是呢，就这么看，虽然已经有了背景音乐了，我会觉得没啥意思。那我要干嘛呀？我要给它加一些小小的特效。哎，这回我们用到的是贴纸。贴纸里边呢有很多啊，这里边有分主题呀、不同各样的贴纸。那我们需要做什么？音效加贴纸给它加上去。那我们重新的来调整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刚开始的时候，小猫和小狗在玩，哎，这个狗脑袋起来了一下，是吧？我们在这儿给它加一个小小的音效，给它拨动回来啊。这里边的音效加什么呢？打开音频，我们会加这个，喂。就这个声啊，或者这个，哎，这个声，我觉得这个不错啊，给它拖下来，拖到当前的时间轴这个位置上。那看到这里呢，它有很多的没有用的东西，怎么办？你可以用视频剪辑给它剪掉，也可以用这个啊。前面这里看可以往回拨动，哎，后边这里呢可以往前调，这样的话呢就保留中间这一个，然后调到这个狗脑袋起来的时候。哎，到这儿给它移动过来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他说了一句话。那这个时候光有声音好吗？不好，还得加一些小特效。我们搞个贴纸，贴纸呢就是满脑袋问号。你干啥呢？就这个。那这里有好多的问号啊，我们搞一个很可爱的这样的问号。哎，这有个预览，但是呢，这不是真正的上去啊，是什么呢？我们需要给它拖进来。这个的时候，把这个贴纸给它往前一拖，拖进来了，哎，把它画的小一点、短一点。我们看一下，哎，这个泡泡跑右边去了，这不对啊。那么干嘛呢？给它拖过来，稍微给它小一点点，哎，放在这个小猫的旁边，哎，我们看一看效果。哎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尤其小动物适合这个，是吧？完了，他们又舔它，舔它干嘛？这个时候你会觉得时间很长，这个不好，中间时间太长了，就剪辑没有意思了。所以我们要想一个，就是他很生气，我生气了啊，我要有一个小点子，干嘛呀？这个时候，哎，时间太长了，放在中间，我生气了，听着，哎，不是，这个你听过吧？这是很多点子，哎，两种。哎，我们用这个简单的啊，小一点给它拖过来，这个音效，这干嘛呀？它有一个点子，我很生气了，是表示这个。我们再找一个很生气的贴纸，找什么呢？好像是一个警告，哎，这儿有一个警告，警告标签，我们给它拖下来。拖下来之后呢，这个警告的时间不要太长，而且警告的标志放在哪里啊？这里，是吧？我告诉你了啊，我要警告你。我们看一下。我要警告了，哎，这个时候他干嘛了？是吧？他这个脑袋动了一下，所以警告应该是，哎，这个时候警告是最好的。他脑袋动了一下，所以我们把这个波给它拖过来，哎，那当你的这个时间轴啊放在这里的时候，它有一个自动吸附的效果，在拖动的时候，看啊，可以往上拖，那么没必要啊，看。哎，碰了一下，然后它才咬它，是吧？咬它的时候，你看，这个时候咬它了，咬它的时候它很疼吧？这小猫，虽然这小狗咬你的时候不那啥，哎，很疼的时候干嘛？我们再加个特效，加什么特效呢？这不好啊，那什么？对，这个很好，我又给它拖过来，突然小猫被咬到了。然后把这个声音给它关小一点点啊，给它挪过来，哎，往前拖那么一点点，我们看一下，哎，正好啊，我的这个时间卡的特别好，卡这个点了。然后那这个咬住它了以后，这个真疼啊，咬了一会儿，那这个时间怎么办呢？我们加一些小小的贴纸，这里贴纸什么呢？我很生气，不是。我们往下看啊，
这个是干嘛？小猫很伤心，是吧？这样的感觉，所以我们把这个贴过来，哭了，看小猫哭了，哭的时候呢，我们给它稍微小一点儿，放在这个小猫的旁边，我们感受一下啊。哎，哭到多少啊？哭到差不多这样的啊，时间长了别人会觉得没意思，然后小猫很不爽，是不是？它干嘛了？走开了，走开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你还可以加一些特效，加什么？它刚走开，你会觉得，哎呦，我好伤心呐，是吧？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这样的特效，什么？这个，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怎么了？是不是？哎，可以试试，给它加进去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看，我是谁呀？我在哪儿？哎，这个时候给它拉大一点，拉到全屏这个位置，放这儿。这个小猫搁这儿说话了啊，走你！我是谁？我在哪？就被整懵了。然后呢，我们不要太时间长，把这个关掉啊，就要一遍这个字儿出来就行了。然后想一想底下加什么音效啊，因为这种特效和音效合在一起是最好的。音效这个吗？这个不好，是不是？那这个呢？好像骂人一样，是不是？那这个可以啊，我们稍微的给它往后拖动一点点，来把这个屏蔽过来，放在这里啊，我们不用太管了。好，这就完事儿了。我们欣赏一下。是吧？啊，当然了，这个音效可能屏蔽脏话的音效不是那么特别好，肯定还有更好玩的，那你们可以试一试。